花甲炒丝瓜很家常又很鲜美的一道菜，丝瓜去皮切滚刀状，水开花甲上锅蒸5分钟，蒜末炒香，倒入丝瓜翻炒几下，炒至断生，倒入花甲和蒸出来的汤汁，扣盖煮2分钟，1小勺盐和鸡精调味，翻炒均匀，撒点葱花就可以出锅装盘了。